今天帮老婆洗衣服，等一下知道一定很开心。完蛋了！啊，我衣服生前忘记分开洗了，很色的。老婆，碗洗好了，辛苦了，辛苦。啊，先放下来，先休息一下啦。老婆，你看这件，看这个裙子怎么样？好看哦，啊，送给你。我本来就很好啊。老婆，对不起啦，那个我衣服哦，生前的颜色忘记分开洗了，所以染色。老婆，你看它染得很有设计感啊，对不对？很像新的啊，你刚不是也觉得是新的？老婆，我再陪你一件啊。老婆，不要生气。我们通常呢不把有色的衣服和白色的衣服混在一起洗，其实这是洗衣店的秘诀哦。今天的秋必买通，我们就要来学一学，我的衣服被染色了，就会比我的衣服颜色染开了。所以这个手语呢是颜色的手语，五的手指头在嘴巴的前面，然后动一动中指跟食指，颜色。那染色呢就会在身上这样子被晕开了，我的衣服被染色了。那我们的手语当中呢，颜色其实会在我们的身上或者是在我们的脸上来做表示，所以第一个颜色要教大家的是白色。猜猜看，白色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牙齿上，所以用食指呢指一指我们的牙齿，就是白色。在我们的嘴巴周边，其实有好多的颜色，红色就是我们的嘴唇的颜色。那红色或是红色，这个手语呢，其实有南北之分。那为什么有南北之分呢？因为就像语言，其实会有各地的口音是一样的，所以红色我们会比红色。或是红色都可以。那在嘴巴还有另外一个颜色是绿色，绿色的手语呢是在我们舌头底下的青苔，所以食指呢动一动，绿色，绿色。但黑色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头发上，对吗？所以黑色的手语就是黑色。另外一个会在脸上出现的颜色是蓝色，蓝色的手语是来自原住民朋友的情面，所以蓝色是这样子比。那还有一个颜色呢是紫色，紫色呢是我们眼睛下方的黑眼圈，我们会用无名指比紫色，或者是小指头比紫色。今天的秋必买通，我们学的是我的衣服被染色了，我的衣服颜色晕染了，你学会了吗？我的衣服被染色了，我的衣服被染色了。